如果我们车辆在行驶当中感觉这个刹车踏板脚硬啊，刹不住车，刹车没有以前灵了，遇到这种情况，咱们一定要及时的去处理，因为刹车会影响到咱们或者他人的生命安全，是咱们这个爱车里边一个至关重要的系统。有很多老铁遇到这种情况不知道去修啥。今天我就告诉大家什么毛病导致的有很多老铁到了修理厂或4S店他们会建议你更换这个刹车助力包更换刹车总泵，有的老铁会甚至把咱们这个刹车片也直接更换掉花了好几 Q， 问题依然没有解决。今天我就告诉大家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的，麻烦大家进来了，把免费的小红心、小关注给老弟点一点。遇到这种情况一般情况下都是咱们这个真空助力包上这个真空单向阀，还有或者是咱们这真空管漏气。